各位，今天聊的这件事，可能是未来2周贵金属市场最关键的变量。鲍威尔即将走进他职业生涯最后一场 FOMC 会议，华尔街称之为终局之战，一点不夸张。他在发布会上哪怕换一个形容词，黄金就能在1小时内剧烈摆动2%到3%，这是过去几年反复上演的真实剧本。但绝大多数盯盘的人到现在没看清真正的胜负手在哪。所有目光锁死在明天凌晨的利率决议上，锁死在 FedWatch 显示的 99.5% 维持不变概率上，然后轻飘飘得出结论，没什么好看的。他们完全没意识到鲍威尔藏在告别发布会里的真正杀伤力远比一个利率数字大得多，更没人警觉全网仰望的金价4628根本不是多头集结号，而是被精密设计过的诱多陷阱。老规矩，今天所有分析是个人观察和推演，跟投资建议没有任何关系，盈亏自负。接着猜，话说直白些，鲍威尔卸任前最后一仗，表面是例行货币政策会议，实质是一次将重新定义未来2年黄金白银底层定价框架的关键事件。你以为的焦点全是障眼法，你以为的利好全是鱼钩，你以为的利空全是大资金清洗散户的工具。聪明钱早在市场集体误判的掩护下，悄悄完成了多空仓位大规模切换，而绝大多数交易者还在死守那个毫无悬念的利率数字，苦等永远不会兑现的降息暗示，最终要么行情启动前被洗出去，要么高位被套进退两难。第一个核心问题，市场到底在哪里犯了判断错误？绝大多数人陷入典型认知陷阱，推理路径是利率维持 3.50% 到 3.75%， 概率 99.5%， 所以没有看点，甚至觉得鲍威尔不过走个过场。恰恰是这种想法让他们比赛没开始就出局了。底层道理，美联储政策真正走向从来不由利率决议本身定调，利率停在高位平台既不升也不降的阶段，真正能颠覆预期撬动万亿级资金流向的武器，是主席发布会上每一个用词每一处语气的微妙变化。更何况这是鲍威尔执掌美联储8年的收官演出，为整个任期盖棺定论的时刻，留给市场的最后一份政策路线图，为继任者沃什铺设的不可轻易偏离的轨道。他一句话就足以改写市场对未来12个月美联储路径的全部定价，直接决定黄金冲向4800还是跌穿4700。你觉得 99.5% 利率不变就风平浪静？比方说你看着一列火车匀速驶来，只注意到速度没变，却没发现驾驶室里正在进行司机交接，还天真以为列车会自己平稳停靠。再深一层，2018年鲍威尔从耶伦手中接棒时，资产负债表 4.5 万亿，通胀贴地飞行，市场沉浸在低利率低波动的舒适区。如今5月15日卸任，身后留下什么？ 6.7 万亿的庞然资产负债表，1981年以来最猛烈的通胀风暴，2023年3家银行倒塌引发的系统性恐慌，39万亿联邦债务，每年突破1万亿的利息支出，8年间从被戏称歌王的温和派蜕变成1年暴力加息500基点的铁腕鹰派，经历美股4次熔断，无限量化宽松，供应链断裂重组，通胀从0点几狂飙到 9% 以上，现在要在最后一场发布会为自己的时代画句号。你真相信他只说几句客套话转身离开？真相信他愿意顶着通胀失控始作俑者的帽子默默退场？这场发布会是他洗刷8年争议的最后窗口，留给市场的终极政策坐标，为沃什划定的不可逾越的施政边界。这才是整场博弈真正的重心，而不是所有人都已知道答案的利率数字。从一开始注意力放错地方的人，行情爆发时注定措手不及。接下来拆解市场正在犯的第2个致命错误，所有人把4628当作黄金的发射平台，却没意识到那是一台精心伪装的绞肉机。眼下一条逻辑链像病毒一样扩散，鲍威尔要走沃什接班概率 86%。 沃什是特朗普的人，特朗普要低利率宽松板上钉钉，黄金只会更贵，4628闭眼冲。今天我把这条链子一环一环敲碎，
它就是华尔街为散户编织的网。你眼中的起跳板是机构出货的天台，你眼中的确定性红利是裹着蜜糖的定时炸弹。为什么？因为你只看到沃时要来，利率要降，这层水面泡沫却对2件决定性的事视而不见。第一，鲍威尔谢幕演讲会给沃时施政空间画出什么围栏？第二，黄金涨跌引擎从来不是美联储主席姓什么，更不是一句降息口号能点燃的。定价底层齿轮没摸清就跟着喊冲锋，沦为接盘侠只是时间问题。来龙去脉，4月24日，司法部终止对鲍威尔翻修费用案的刑事追查，沃时入主的最后绊脚石搬走。Polymarket 上，沃时5月15日前通过参议院的赔率24小时从27%飙到84%。第二天金价拉升，空头措手不及，全网叙事统一，市场抢跑沃时时代降息红利。实话，这套解释纯属事后编故事。真正撬动金价的是制度层面不确定性的消除，权力交接从悬而未决的风险源变成路径清晰的确定事件。黄金长期走强的根基跟下任主席英哥无关，只跟一件事有关：全球是否还相信美联储能守住独立性，美元信用不会被随意透支。司法部撤案把交接从充满变数的赌局变成有序接力，市场据此判断美联储不会突然掉头，不会因白宫一通电话把通胀目标扔进废纸篓，这才是4月25日金价上涨的真正发动机。跟降息预期不沾边，连涨的真实原因都没搞对，就赶在4628喊牛市起点。华尔街吃准了这种集体错觉，在4628附近把多头筹码一张张塞进追涨者口袋，嘴上喊目标更高，手上忙着清仓，等你回神已经被高位焊死。技术图表上圈套痕迹更清晰。4月28日，伦敦金收4630.28，日跌1.31%，日线连阴，5日、10日、20日均线全部压制，空头排列纹丝不动。4666到4670，连续5天未被有效突破 ，RSI 跌入极端超卖 ，MACD 绿柱缩短，指标与价格浮现底背离，散户立刻断定反弹在即。4628固若金汤，认知误区在这，底背离从来不等于趋势反转确认，只说明下跌动能衰减。大级别跌势中底背离可以反复出现10几次，每次勾引一批人冲进去然后碾碎。更致命的是头顶4740到4770核心压力区前期攻防转换关键战场，机构空头堡垒，没有超预期鸽派催化剂，黄金啃不动。脚下支撑表面在4657到4666，但真正生死线是4600整数关口，一旦有效击穿就是自由落体。4628追进去的多单会变成搬不动的石头压在账户里，白银更凶险。同日伦敦银73.31，单日暴跌3.46%，跌幅是黄金2倍多。白银天生双重人格，一半金融资产，一半工业原料。经济放缓时，工业需求收缩，像铅坠拴在脚上。黄金涨时，白银慢，半拍小浮根；黄金掉头时，白银跌幅成倍放大。两者定价逻辑混为一谈，就敢重仓，被教训只是迟早。到这里，你该看清了，市场对这场会议的认知偏差有多离谱，对4628的信仰有多脆弱。接下来把黄金定价的底层密码彻底拆开。我知道每个盯贵金属盘面的人脑子里反复纠结同一个问题：发布会结束后，金价往哪走？4628是上车站台还是下车终点？先亮结论，再逐个因子拆解结论。短线维度，不管鲍威尔嘴里蹦出什么词，黄金都逃不过一场剧烈翻搅。4628本身就是给散户挖好的坑。冲进去做多，注定付出代价，但时间轴拉长，不管美联储椅子上坐谁，黄金大方向没有掉头的可能。只不过这趟长期列车绝不是买票就能安稳坐到终点，中途反复颠簸甩人，会让超过90%散户在半路被抛下去。凭什么下这个判断？因为市场上绑住大多数人的是一套幼儿园水平的黄金定价认知，他们脑子里的模型简单到可怕。降息就涨，鹰派就跌，
换个鸽派掌门人，黄金就能一飞冲天，这是彻头彻尾的外行思维。金价的涨跌从来不看美联储是松油门还是踩刹车，从来不看坐在驾驶位的人脾气好不好。黄金真正听命的是3个底层定价因子，这3个因子锁定了它的长期航向，也操控着短期每一次脉冲的方向和力度。把这3个因子吃透，市场上的噪音就再也牵不动你，机构设的多空圈套也再也困不住你。第一个因子也是最根本的那个实际利率，它是黄金定价的第一块基石，是金价涨跌的终极裁判。用最直白的话讲，实际利率就是名义利率减去通胀预期之后剩下的那个数字。比如说1年期美债给你 4.5% 的票息，市场预期未来1年物价上涨 3%， 那实际利率就是 1.5%。 黄金的本质是什么？它是一块不会生蛋的石头，不付利息，不分红，不产生任何现金流。你持有它唯一的指望就是它本身的价格上涨。所以当实际利率处于高位的时候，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就变得极其昂贵。你守着一块不产出任何收益的金属干等，隔壁的美债却在躺着给你发 4.5% 的无风险回报，资金自然会从黄金流向债券，金价被压制。反过来，当实际利率走低，甚至跌入负值区间，你买债券拿到的那点利息连物价上涨的速度都追不上，现金握在手里每天都在缩水。这时候不升息的黄金反而成了最坚硬的避风港，资金蜂拥而入，金价腾飞，把这条规律刻进骨头里。黄金跟实际利率永远是一对镜像关系，实际利率往下，黄金往上；实际利率往上，黄金往下。100多年的市场数据反复验证了这条铁律，连这个最基本的定价锚都没有内化，就在黄金市场里杀进杀出，跟蒙着眼睛扔飞镖没有本质区别。那关键问题来了，鲍威尔这场谢幕发布会会通过什么路径影响实际利率？市场上90%人都在做同一道简单的算术题，鲍威尔放歌，暗示降息，名义利率就往下掉，实际利率跟着往下掉，黄金就往上蹦。所以他们在4628拼命堆多单，等着鲍威尔开口送钱，而这恰恰是他们一脚踏进陷阱的根本原因，因为他们的眼睛只盯着实际利率公式的左边名义利率，却对公式右边那个杀伤力更大的变量完全无视通胀预期，更没有意识到鲍威尔这场发布会对通胀预期的重新塑造，才是决定实际利率走向的真正胜负手。我给你做一道简单的减法就全明白了。当前市场对美联储的降息路径已经提前定价了2026年全年累计100个基点的降幅，也就是说名义利率的下行空间已经被市场预支了大半。就算鲍威尔在发布会上真的释放鸽派信号，暗示要降息，也不过是把市场早就消化完毕的预期变成现实而已，根本给不了黄金任何超预期的上行动力，相反，极有可能触发那个经典的市场剧本：预期买入，适时卖出。金价在消息确认的那一刻掉头向下，这正是华尔街玩了几十年的老套路，在预期阶段把价格一路推高，在事实兑现的瞬间把筹码甩给追涨的人，完成一轮教科书式的收割。而如果鲍威尔在发布会上态度偏硬，既不承诺降息，还强调通胀距离目标仍有差距，高利率需要维持更长时间，那市场此前压住的降息路径就会瞬间坍塌，名义利率急速反弹，实际利率跟着跳升，黄金将遭遇一波猛烈的抛售冲击。你在4628建立的多头仓位会被直接碾过去，连挂止损逃跑的时间窗口都未必留给你。看明白了吗？不管鲍威尔的嘴里吐出什么字眼，在4628这个位置无脑追多，都是一场赢面极小的赌博。这就是诱多陷阱的精妙之处。无论剧情怎么发展，买单的永远是追涨的散户，收钱的永远是提前布好局的机构。第二个核心因子，美元信用，这是支撑黄金长期牛市的那根生桩。黄金的本质是什么？它是人类文明几千年来公认的终极硬通货，是美元天然的对立面，是所有纸币信用的终极保险单。
美元的信用越牢固，黄金的存在感就越弱；美元的信用越松动，黄金的光芒就越耀眼。这条逻辑从古至今从未改变过。鲍威尔掌舵美联储这8年，给美元信用交出了一份什么样的答卷？疫情期间，他开启了史无前例的印钞模式。美联储的资产负债表2年内翻了一番，美元的供应量经历了一次洪水级别的扩张，直接引爆了1981年以来最凶猛的物价飞涨。美元的实际购买力短短几年缩水超过2成。随后为了把通胀按下去，他又在12个月内连续加息500个基点，把利率推到2001年以来的最高水平。通胀的火暂时被压住了，但代价是什么？联邦政府背上了天文数字的利息负担，银行体系被埋下了一颗颗随时可能引爆的地雷，整个经济被逼进了一条不降息就硬着陆，降息就通胀卷土重来的死胡同。现在他要离场了，留下的这盘残局不是换个人坐上去就能翻盘的，更不是动1、2次利率或者调一调缩表节奏就能修复的。几个数字摆出来你就明白，美元信用正在经历怎样的结构性侵蚀。美国每年光是国债利息支出就已经首次冲破1万亿美元，体量堪比整个军费开支。2026财年的财政赤字预计将膨胀到 1.9 万亿美元，联邦政府的总债务已经越过39万亿美元的门槛，而且还在以每天数十亿美元的速度继续堆高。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美国财政已经掉进了一个借新还旧的无底洞，每年的税收连利息账单都快覆盖不住了，只能不停地发新债去填旧窟窿。而美联储作为美债市场最大的接盘方之一，一旦继续收缩资产负债表，市场上的国债供给就会泛滥成灾，债券价格被砸下去，收益率被抬上来，财政的还债压力反过来更大。这是一个越转越快的死亡螺旋，谁坐在那把椅子上都解不开。美元信用的地基就浇筑在美国国债的信用之上，当国债这块地基开始出现裂缝，美元信用的动摇就不再是会不会的问题，而是什么时候的问题。而黄金作为纸币信用崩坏时的终极避难所，它的长期上升轨道就永远不可能被打断。这个现实不会因为鲍威尔交出钥匙而改变，不会因为沃什坐上那把椅子而改变，更不会因为某一次会议纪要里多了几个字少了几个字而改变。这就是黄金最深处的底牌，也是金价能在短短14个月内从2600美元一路狂奔到5589美元的根本动力。推动这轮史诗级行情的不是哪场局部冲突，不是哪次降息预期的炒作，而是美元购买力的持续蒸发，是全球纸币体系集体贬值的大趋势。这个底层引擎，一场新闻发布会熄不了火，一次主席换届也踩不了刹车。最后也是最能直接拿来用的部分，我给每一个普通交易者梳理了一套可以立刻上手的实战框架，帮你在鲍威尔这场收官之战中，既绕开4628的诱多深坑，又能精准卡住真正值得下注的趋势窗口。第一条，在4628这个位置满仓做多等于把脑袋伸进铡刀下面，加杠杆赌鲍威尔，放哥更是在铡刀上绑了块磁铁。前面的逻辑已经拆得足够细了，这个点位就是机构到货的窗口。发布会不管演哪出戏，无脑追多都是死路，利好落地反而砸盘，利空落地直接崩塌，两头都没有活路。别拿辛苦攒下的本金去赌一个极小概率的剧本。第二条，永远不要去猜鲍威尔嘴里会蹦出什么词，你真正该做的是把所有可能出现的情景都提前推演一遍，每种情况对应什么动作，白纸黑字写清楚。市场里最先出局的永远是那些觉得自己能预知未来的人。唯一靠谱的做法就是鸽派怎么办，鹰派怎么办，不温不火怎么办，三套预案全部备好，止盈止损全部画好线，行情走到哪条路上你就启动对应的方案。活着比什么都重要，账户还在，后面的大行情才有你的份。第三条，短线仓位必须压到最轻，止损必须像铁闸一样不可动摇。发布会落地之后，
金银价格必然经历一轮过山车式的剧烈摆动，哪怕你最终蒙对了方向，也完全可能被中间那根极端的引线扫出局。所以在结果明朗之前，短线仓位压到最小，止损一旦触发立刻走人，不扛单不逆势硬刚，更不要在这种能见度为零的时刻上杠杆。第4条，长线布局的铁律是等回调，分批次慢慢吃。前面已经讲得很清楚了，金银的长期上行轨道不存在被颠覆的可能性，短期不管跌多深，对长线玩家来说都是折价上车的窗口。但核心原则是绝对不能一把梭哈把子弹打光，必须分价位，分批次的从容建仓，价格每跌一档你就接一层，把整体持仓成本压到尽可能低的位置，只有这样，中间那些反复的震荡洗盘才伤不到你的根基，你才能稳稳的把筹码握到牛市真正兑现的那一天，而不是在某一次剧烈回撤中就被机构轻轻一抖就抖落下车。第5条，黄金是黄金，白银是白银，两套定价逻辑必须分开对待，绝不能混在一起操作。黄金的核心驱动力是纯粹的金融属性、避险需求和抗通胀功能。在经济停滞叠加物价上涨的滞胀环境里，黄金的表现会把白银远远甩在身后。白银则是个典型的两面派，一半听金融属性的号令，一半受工业需求的调度。经济走弱的时候，工业端的萎缩会像一只锚一样拽住白银，不让它起飞。通常要等到黄金的涨势彻底站稳脚跟，市场的风险偏好被全面激活之后，白银才会迎来属于它的补涨行情。所以别看见黄金动了就条件反射的去追白银，先搞清楚当下是谁在驱动什么，再决定你的筹码该放在哪个篮子里。说到最后，聊几句掏心窝子的话，这个市场里从来不缺赚钱的机会，真正稀缺的是2样东西，一是穿透表象直达本质的认知能力，二是面对诱惑时守住纪律底线的自控力。鲍威尔的这场谢幕演出不是一个时代的句号，而是一个新时代的第一个音符。他的退场，沃什的登台，只会让美联储的政策博弈进入一个更复杂、更多变、更难预判的新阶段，只会让金银市场酝酿出更大级别的行情和更多结构性的机会。但机会从来只眷顾有准备的人，只有当你真正吃透了市场运转的底层逻辑，看穿了机构操盘的惯用剧本，搞懂了黄金定价的核心齿轮是怎么咬合的，你才能在这个战场上一次次绕开陷阱，一次次抓住真正的趋势浪潮，把属于你的利润装进口袋，而不是变成机构收割名单上的一个数字，成为行情剧烈波动中悄无声息倒下的分母。如果今天这些内容对你理解当前贵金属市场的格局有所帮助，让你在面对接下来的行情时多了一份清醒和从容，欢迎点击订阅。后续每一个关键节点，咱们继续一起拆解，一起跟踪，把市场看得更透，把每一步走得更稳。咱们下期再聊。